就是要支持姚振宇，让大家知道姚振宇是值得支持的，这一票绝对不是白费。哦，姚振宇的每一票都是一个力量，赵少康的每一票都是一个改革的力量，都是一个跟民进党说不的力量。如果民进党票还是不高，民进党根本不在乎，我随便做什么你们都得投。我们不可以这样纵容一个政党，纵容这个政党对政党是不好的，对我们台湾的民主政治是不好的，对我们的国家也是不好的。一年年底的选举是非常重要的，大家不要小看，不要以为说啊，姚振宇选第一选举的议员不过是议员，不过是地方选举，不是，他是全国大选的前哨战。姚振宇能不能当选具有指标性的意义，在台南第一选区，在这么绿的地方，姚振宇他原来是个记者，从大毕业，一个记者现在讲投笔从戎，他愿意投笔从政，这个勇气真的是不简单，真的不简单啊！所以我们要选票把他支持票给他。他刚才车上过的，他的选举他自己那么有意义，我也觉得是。他如果当选，是有指标性的意义。会替以后很多没钱没势的、没有背景的年轻的国民党的优秀人才，会觉得说，姚振宇可以，我也可以。现在就越来越多这样的先登反的从政。如果姚振宇没当选，然后票也难看，他想说，他这么有勇气，学经历这么好，又在媒体工作这么久，对不对？然后他都选不上，我想说，不要浪费，不用去了，一定会这样。所以它的重要性，它的指标意义就在这个地方。嗯，今天我从台北这个赶下来，就是各位，很多人看到连赵少康，我们的正蓝军，他也亲自的来拜托大家了哈，拜托大家韩国瑜阿哥来的咱的赵少康，那么李烂诶，他摆咧看影片当中，咱现场来了一个嘛是大家好朋友。嘛是咱议会的大家长，是咱郭姓良议长，咱先拍拍欢迎一下郭姓良议长。哦，欢迎。那我们让郭姓郭议长呢，先稍小休息一下。